真正创业其实是大学准备毕业的时候，我们做的虽然是猫草，然后其实当时的同学啊、老师啊，甚至家人都蛮反对的，他们就会觉得哇，你念那样子物理啊、工程、数学，然后你做一个猫草，他们觉得是一个很小的一个东西。这样，我们是觉得我们在念创业研究所，然后市场就是老师。台湾是亚热带，然后像猫草是温带作物。我们当时发现猫草在台湾种会发霉，所以我们就思考说，可不可以用一个比较天然的方式去解决。然后后来我们用了一个叫酸性拮抗的这个天然的方式去应用起来，发现其实真的可以把这个问题解得好。所以后来我们就开始思考，我们有办法解决一个更大、更有价值一点的问题。因为猫草算是比较体验型的产品，对，太久才买一次。当时我们就看到了每天吃的东西为什么贵得像奢侈品一样。我们主人他是平常是吃干饲料，然后他在周末的时候，他可能会发一篇文说，哇，他给他的毛小孩吃这个很好的这个主食罐。主人是想要每一天都喂的，只是现在的东西太贵了，比鸡腿便当还贵。对，我们想要做出全台湾第一个高压灭菌的这个生食湿食，然后用到很好的无毒饲养的鸡肝啊，对啊，然后很好的樱桃鸭啊这种，对，我们就发现说，其实是可以做到一些改变的。就其实我们当时做了一个蛮大的破釜沉舟的决定，因为当时我们做的那个湿食，它1公斤大概都要卖到800块，大概100克是80块。然后我们当时去思考，我们到底要怎么定价，就发现我们定价至少要定一半。才有机会让这些猫小孩可以长期吃到这些好的湿食。然后当时的情况就发现，如果我们定的是一半价钱的时候，在最一开始，我们的毛利率大概不到10%。然后当然我们也精算说，如果我们的预期是的量真的有拉起来的时候，随着规模效应，我们的毛利率可以开始往上跳到20啊、25啊、30啊这样。对，所以当时也还蛮幸运的是，我们当时这样做的时候，就真的改变了这个市场。当时我家的毛小孩吃这个有胶的罐头来讲，它会拉肚子，对，就是对某一种胶类它会敏感，这样也因为这样的契机，就开始去投入更多的资源去解决这个无胶主食罐的问题。我们原来的想象是，我就把肉加满嘛，我把胶拿掉，然后我们模拟宠物在野外狩猎的时候的营养的这个标准。可是它的太大的问题是，没有胶的情况下的时候，它其实有点像是一个非常非常扎实的一个肉球，那这个肉球有点像一个狮子头，就是它冲到罐头的时候，连盖子都盖不起来，所以它其实需要针对包含了制程啊，需要做很多的调整。所以其实我们当时大概从设备啊到中间的有很多打样的这个耗损，也投入大概超过1000万这样，对，大概也花了1年多才把它做出来。然后到后来我们也做出了全台湾第一款，就是用这个可以分解臭味的这个益生菌，我们把它加在豆腐沙里面，就猫咪用的这个豆腐沙，对，然后后来也改变了这个豆腐沙的市场，对，就是我们不断的在这个过程中里面去创新，去解决市场中的盲点。所以也是从那个时候，我们发现其实台湾的当时的宠物的这个食品工厂的供应链其实是非常不成熟的，对，因为大部分当时是用人的工厂来做，发现说我们可能势必要自己去建立这个工厂，然后我们可以很好的去把品质啊这些控管好。我们其实小看了这个工厂它的复杂性，我们找专业的厂商来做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其实没有办法很好的去做判断，甚至很好的去了解到底其中的这些原理啊方式。我觉得像以那个废水事件来讲，我觉得最大的学习其实是我们在每一个环节上面有没有办法真的都追根究底。所以像我们在新的工厂的时候，我们就做到了像是我们得到全台湾第一个通过ISO 14001就是环境管理认证的工厂。我们有一个专门非常大的检查室，就会专门检查肉。对，因为肉在屠宰的过程中里面，它其实很容易会有异物，包含了塑胶啊、木头啊、昆虫啊。对，所以我们怎么样经过清洗，然后再加检查，可以做到尽可能做到确保是在做的出来的产品里面异物率可以降得非常的低。哇，那最近这种情绪啊，然后
这种教育的部分相关的进线是越来越多吗？最近最近有感蛮多的，然后我觉得原因可能是因为就是我们现在除了产品相关的提问以外，我们其实还会多去做一些日常的关怀。我们从营养一路延伸到照顾到主人跟毛小孩之间的关系，跟主人之间的心理的需求。所以当我们发现我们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会感动到客人。他跟毛小孩之间的关系除了更好有更多回忆以外，然后跟我们之间的关系也会更紧密。然后我们也有兽医师、营养师可以提供咨询。因为我们要关怀他的毛孩是不是有拉肚子的症状，所以我们会在针对有看过部落格的人，然后我们要给他一则讯息。我们透过那个 CDP 的这样的工具，对，我们会发现说，其实我们的复购来说，大概可以超过一半以上，大概可以到60几%，对，就持续连续买3次、4次，也都有超过到60%以上这样。台湾这边我们可以把毛小孩照顾好的话，也可以照顾好其他海外的毛小孩。我们像这样的豆腐砂，其实在美国是非常非常少的，美国95%以上都还是矿砂，所以我们会觉得，其实有蛮多的产品是他们想要有这样的服务，可是还没有。目前美国是刚开始，我们也有到韩国啊、日本啊、东南亚，对，甚至欧洲市场也有卖过去。我们会持续去做那些难而正确，然后市场上面没有被解决的盲点。我们希望透过创新的方式，然后去把它解决。猫咪的这个排泄物的解决方案，从茅坑时代进入到现在像人这样现代化的像马桶这样的时代，奈米可以有比较好的自清洁，我们所谓耗材性的砂，对，有没有办法是可以重复性使用？所以有这样的梦啦。那这个已经做3年了，这个已经花了1000万了，就只是很难做。我们会觉得未来应该长什么样子？我们会希望我们可以是那个有资源，然后有能力的团队，希望有一天可以把它做出来。